兄弟们，一会儿用咱家两用复合弓啊，穿一下这木头板啊。这木板呢，中间是实木夹心的啊。来看看这厚度，这么厚啊，足足有一个手指的这么厚啊。中间是实木的木板啊，咱们穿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穿透它啊。直接对穿了啊，后面的土都已经打起来了，真看见绝对是穿了。全部地穿啊，全是圆圆的小洞，中间的木头板是实木的啊，这个不是加藤木头啊。看这木板的厚度，这就是做家具用的那木头板，中间全是实木的木板。想了解复合弓啊，具体有多大威力的啊，咱们晚上直播间不见不散，非常非常牛逼啊。